做金融这个行业真的水有多深呢？要多深有多深，对，没有底线，真的没有。几乎所有的现有的金融机构，你们大家想想，他们的围绕是不是都是资金进入、形成杠杆、风险控制、实施投资、获利退出，对吧？听过吧？是自己叫木头管控，听过这4个词吗？听过呀，都是按照这个的。那么只在乎金融系统形成的闭环，只在乎如何让更多的资金进来，如何能形成最大的杠杆，如何控制最小的风险，如何获得收益退出。而被投的对象，没有金融机构在乎或关心上游进入资金的安全或者收益，也没有关心下游资金的安全或者收益，没有人管。金融机构越发达的国家，人民越生活在水深火热之中。那么是不是按照这样子的融资、形成杠杆、控制风险、出资、收益，是不是？大家可以看，银行、证券、保险、信托、期货、基金、资产管理、典当、小贷、担保、保理、私募基金、现金、代币、等等等等，不写了，全是。每一个轨迹都是一样的。银行是不是先募资金啊？先去存款吧，形成资金杠杆。听说过承兑汇票绑含信用证吗？听说过吗？对呀，形成杠杆，然后资金怎么样？控制风险，抵押物、质押物、担保物，是不是资金再出去啊？听懂了吗？只管收益，到期不给，冻结，全冻。所以我们知道，他也给了乐视的贾跃亭一个借口。贾跃亭同学是不是说，因为一个延期的产品，银行一下把乐视所有资产全怎么样？冻结了，导致它出现的问题。其实真正被银行的冻结搞死的企业，可不仅仅是我刚才说的乐视，大量的实体企业都是因为不该贷款的时候从银行贷款，习惯于银行贷款之后，突然间银行有了风险，不再给你贷款，企业就怎么样？死掉了。对，他不会在乎你的，你的好坏跟他有什么关系啊？我们怎么能要求他干政府该干的事儿呢？我们怎么要求每一个银行从业者都必须是真正的佛教徒或者真正的一生为善的人呢？这几乎是不可能的。幸亏新技术带来了新金融，新金融将可以彻底改变我们现有的局面，可以把原有的金融体系从它一个干坏事的局里面完整的拔出来，让它自己想干也干不了。诞生于工业文明时候，我们现在的传统金融实际上已经成为全人类生存和发展最大的障碍力量。我问问大家，你们在座的大部分都不是干金融的，也很少像我一样24年从事金融，但是真的让你冷静的想想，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你真的冷静的想一想，金融你们接触碰撞之后，到底给你们生活带来的是快乐多还是痛苦多？自己可以冷静的想想，身边的那么多接触金融的朋友，到底带给他们的是快乐多还是痛苦多？如果你们的感觉那是实践中来的，都是一致的，你的感觉一定是对的。那么紧接着第二个问题，这么一个让你们都这么痛苦的行业，它真的应该在一个得民心者得天下，2020年全社会脱贫，宗旨叫为人民服务的政党独裁领导的国家里长久生存吗？它可能吗？对呀，在当年一个混乱的乱局里有可能，但未来呢？它可能吗？这个时候，这种毒瘤式的金融的彻底的改变，是我们人类走进互联网很重要的一个事情。对，但是当它真的改变了，有办法让金融改变，从根儿上改变，让金融发挥更好的本源作用，也就是我们实体企业之间的资金流动的促进性，而改掉它所有的劣根性。这种新金融的出现，你们想想，不光是对于中国，对于全世界人民，是不是都是一种福音？如果这条路是我们走通了呢？对呀，新金融一定是可以走通的。新金融的出现，怎么可能不走通啊？新金融目前我们先说一下它的基础景象，这种基础景象给大家的来源带的区块链、全中心系统，创造了人类现在出现的一种货币体系 ，P2P， 每个人都可以跨过金融机构直接进行交易的完客币。这边是关于一个比特币的一个视频的介绍。我上午跟大家讲了
什么叫区块链？我相信我们还有同学不知道，我跟大家解释一下。在我们以前的世界里是有中心的，我们在银行存一笔钱，存钱的人知道，取钱的人也知道，贷款的人也知道，但是我的钱存进去到底贷给谁了？大家想想，是不是只有银行知道？是不是？我们在淘宝上买一个货，买货方跟卖货方我们双方淘宝知道，但是除了我们双方买货，其他买货方卖货方到底卖了好不好，评价好不好，是不是只有淘宝知道？也就是我们原来的世界都是一个有中心的世界，而且中心是被权力拥有者控制在手里面。区块链技术的伟大就在于什么？它用技术给全世界每一个参与业务的人都有一个电子的账本。比如说银行，在一个银行里存款的10亿人，每一个人只要在这实施了存款，他就有一个电子的账本。那么这个账本就是所谓的数字政府啊，数字社会。那这个账本的出现，它将给我们带来的作用是什么样的一个作用？很简单，在这个账本里，当我和你不经过银行，我的钱符合了某种智能化合约的条件下被你带走的时候，我们2个人的贷款行为，在这个市场中所有参与有银行本的人全怎么样？可以看得见。每一个人都会在账本中记录一个张三把钱带给了李四，几点几分什么时候多少钱什么环境下。更重要的是，这个账本的信息是保存在参与的10个亿人里的每个人手里面。那大家知道了，当我们自己2个人想瞒着所有人更改我们2个人借款和贷款记录的时候，有没有可能改得了？不可能，因为那9.9亿9999万9998个人手里账本是不是都已经记录了我们上回借款和贷款的经历啊和记录啊？也就是当它一旦被记录，所有人都有个账本，再也不能改变了。所以我们自己说区块链，区块加上链，区块记账链，所有链上的人都有这个账本。这个技术加在一起，我觉得更准确的应该叫全中心，也就是每一个节点上的人都是什么中心。这个时候我们知道信息就真变得透明了。这种透明的出现导致金融里面大面积的东西被改变掉，完全的改变掉。比如说保险，我举一个例子大家就能看到了，那边又有一个例子啊，放着视频没关系。保险什么意思？大家想没想过，现在的保险公司不管保险员巧舌如簧跟你说任何话，但如果我们现在出现了一个区块链加智能化合约和人工智能的保险系统，他告诉大家，只要我们这次募集到6个亿资金，我将为募集6亿资金的6000万人实施什么类型的医疗保险。你的资金每个人投进去，都看得见你独一无二、不可被撤销的投保的记录在链条里面。每一个人出了问题，你的要求保单的所有记录都由人工智能审核是否达到标准，只要达到标准，就由那个系统自动把资金在银行达成交给你赔付。这个系统唯一的特点就是，只要它里的约定形成，再也没有人能改变和控制它。大家想想，这样子的保险系统跟我们现在的保险公司相比，你们更愿意去哪儿投保？一定是前者吧？因为在人类金融里面做的所有的黑箱都被这个系统完全怎么样屏蔽掉了，所有的经过都是可以被共识的技术，所以在这个里面大量的东西就会不一样了啊！这是在人工智能出现的一些东西啊。此外呢，在股票的操作、炒股票和所有的金融体系里出现的各种大数据 ，JP 摩根出现的这种 JP 摩根用大数据审核你们传统金融，你要让投资一个项目吗 ？JP 摩根有一个软件，对这个项目所在的行业，对这个项目行业投资的回报率，对这个项目提交里面所有提交的可能称其为数据的东西。没有，他让你补足，他会校验真实性，他来确认你投行还是不行，它的准确率比人不多高900倍，从不出错，在现在目前的角度来讲，所以当他决定该投不该投的时候，都是超级智能的，不是你们用脑子去想该投或者不该投，都由他来定。那么人工智能加大数据库呢，导致你们的融资体系也会变得很简单。都是由人工智能直接把你的企业
和这个世界中能跟你企业样板匹配的融资模式，由它进行单一或排列组合后推给你，你们的融资也由它来进行。讲到这儿，你们应该想到，那这个世界是一个多么幸福的世界呀！人呢，没有什么人在里面操控了，而这里面很多东西又为我们提供了大量的实体支撑，让我们的实体企业也变得更容易。金融里面采集的数据都给实体提供了支撑啊。那么新金融未来的发展方向将会是什么样子？未来的方向，我刚才跟大家讲的都是现在已经在做的东西。一方面，我们用大数据为基础，区块链和我们的智能化合约，把所有金融里能记录、不可变革、不该变更、公平的东西都记录下来。一方面，我们用人工智能加上云计算和智能化合约，干嘛？把过去金融机构来干的很多不透明的事变得超级透明，而且更高效的完成和进行执行。另一方面呢，我们通过各种各样的现有的技术和数据，把金融机构里能够产生的数据直接转移给实体经济，让实体经济使用跟自己的去应用。那未来是什么样子？未来的改变也是我在做普华商学院自己的一个真实的一个梦想能实现的。第一个梦想就是由人来控制的金融系统。既然我们没法约束人的道德，不能保证所有做金融的人都是天使，都没有职业操守问题，我们就把所有人能干的事儿全改成用技术模式、技术工具去干，而且用现有的技术让人能在里面改变的痕迹变得最小，变得共识。我们宁可去相信技术、相信工具，也不再去相信什么人。对，因为人是最不可控的一个因素。但是至少在目前来讲，硅基文明还是很可控的。第二个呢，把大量不合理的金融机构的作用直接就安排在实体经济内部进行。一会儿我会讲案例，大家就听到了。现有金融的大量的运行模型，银行、证券、保险、信托，我负责任的告诉你们，都是诞生于400-500年前的东西。那个时候的技术、社会组成、构架，人的思维都是超级局限的。很可怕的是，他们竟然经过了400-500年，本质上没有任何的什么变化，这简直是不可思议的事情。所以中国特色的金融体系，明天我也会讲到，就干了一件事儿，就是把他们全推翻了，用更高效的体系把现有的银行、证券、保险、信托以及小贷、典当、担保、保理、融资租赁等等各种业务全重写一遍，用现有的条件和模型，而且全部都是可落实的，超高效率、超低风险、安全性、可靠性、透明性增加无数倍的新的模式全重新写一遍。这些东西一旦落地，我相信一定能让中国的经济真的去腾飞一个重大的台阶。第三个呢，如果最终不可替代的一些特权型的金融机构，他们的机构工具行为也希望政府全部用什么技术手段全程监控，或干脆大数据就由政府来遥控，转成政府部门。经过这三个很简单：一，所有人干的事儿能替代的都由技术替代；二，所有不需要形成独立金融的全部融到实体企业里进行；三，最终不能替代的全部由政府用技术手段全程监管。金融真正走到这一步，才叫把金融的权利关进了笼子，才能够让金融从原来以吸血、以一个殖民者，普京叫货币殖民者的姿态，回归到一个真正为我们的商业经济提供货币交割服务的一个平台状态，改变400-500年金融的这个东西，新的金融体系就会出现。在互联网革命的推动下，顺应全世界所有希望获得更美好生活人民意愿开始的新金融浪潮，一定是人类历史上最大的一次财富转移过程，最大的财富转移过程。在这个过程一旦实施，原有依靠金融致富的这些人，他们拥有的条件会马上崩塌掉，而且这个转移的过程，也就是互联网最大的一个风口，必然将在中国出现。为什么不可能在美国和西方？因为在那些工业文明金融超级发达的地方，用马云的一句话来讲，为什么淘宝连美国都进不去？
原有的传统的金融已经把所有能逆的缝儿怎么样，全封死了。